朋友们，吃早饭了，早上2个菜，毛肉炒肉，萝卜丁旺菜，好吃。萝卜丁你们收到了，稍微炒一下，好吃一点。脆脆的啊！昨天晚上是又下雨了，对面山上雾好大。天气预报说今天有太阳。你干啥子啊？哦，洗完澡。不不。我的这个大头脚的该举不都脱毛了，我们该拽拽了。种了好多这个青的毛豆，又是天天吃毛豆。还不来就指你的。
快出太阳了。